不在了吧？没有了吧？不在了，没有。包成一个粽子了。没有。有。哦，等一下。我靠，在你手上。哎，你别又来干我的眼睛啊！哎，太阳差不多高了啊，我们要上山了。跟到你们后面了。啊，好。哎呀，今天又忘记带望远镜啊。然后这个大哥的这个高级货啊，哎，将就一下吧，没办法，找也是能找的，什么望远镜，找也是能找的。这个8×4.2，但是效果跟那些没法比，市场太窄了这种。哎，难搞哦，丢三落四的。像这种山里面、密林里面啊，这上面都是密林，没有望远镜照样找，就是辛苦一点。这个拿去做这样子了。像这种望远镜，因为市场特别小，所以这种开口要卡得特别精准，没有办法像那种望远镜一样可以直接盲扫，这种是要精准打击。锁定蜂窝了，在这下面啊。搂它！我靠！怎么了？踩了一个小马蜂窝，被干了5、6下。被干了？那对呀、走啊！我们绕一下。哎，马蜂窝在这里啊，在这里啊，找到啦！他怕你找不到，然后直接就把你给赶到蜂窝口去了。那种很小的，掉在那里的。踩到它了，你的脚离它只有10公分。什么蜂我也不知道叫什么蜂。在哪里啊？大概有半个巴掌那么大吧。还干不干眼啊？过了，我们已经过了。哦，哇哦！他妈，我蹲在这里了，又有一个跑到这里干我一下。还在吃啊？我操，撞头啊！哇，他眼睛被蛰了！哇！啊，这一会儿啊，完蛋！去哪里了？不知道。还有蜂窝在你屁股下面。眼睛被蛰了，刚好蛰到眼球。我操！从这下面干到这上面，从这边干上来。哎呀！他妈的，我吓坏了。哎呀，蛰你蛰的好好的，我来凑什么热闹？啊，完蛋，刚好蛰到眼皮这里。我在这里啊。1、2、3。哎呀，4、5、6、7下了。你那6、7下不如我这一下。哦。哎，今天我就幸运了。完蛋。啊，蜜蜂窝在这里啊。哦，这个酸爽。啊，痛！被马蜂蛰到眼睛是一种什么体验？哎呀，它从这里飞出来，这样转过去的时候，在那一边被我们看到的。不在了吧？没有了吧？不在了，没有。包成一个粽子了。没有。有。哦，等一下。我靠，在你手上。哎，你别又来干我的眼睛啊！跑，在飞，还在飞，在飞。有没有带喷的？没有。只有花露水。在哪里？刚刚那个打的呢？去哪里去了？不知道。啊，先干正事啊，先不管它，问题不大啊，兄弟们。哎，这个运气也是绝了，直接踩到马蜂窝。那马蜂窝直接跑到蜜蜂窝口。这个马蜂怕我们找不到这种蜜蜂，直接把你赶过来。老不老？没事啊，兄弟们，眼睛还能用啊。哎，可以。往后吗？可以，肯定有蜜啊！门口，因为门口还有守卫蜂呢，很多蜜蜂爬在门口啊。
看一下我的眼睛，开始肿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肿了？肿了一点点。没事，那是。我屌！这里一针，这里一针，这里还有一针。你还好没有搞到这里啊？这眼下面全是，操！他妈的，我说怎么有无缘无故有什么咬我，怎么那么痛？你搞到这里也变这么大。我的眼皮已经开始遮挡视线了。哎呦，这个不划算。哇操，这个望远镜废了，没法用。我盯过那个位置的，都什么风伞都没看到就走了，然后他一来看这个望远镜就看到了，然后一扫，蜂窝口都锁定了，就是那个最白的那里扎下去啊，可能有2窝，兄弟们。所以为什么这种望远镜我们不戴，就是这个原因。开始肿了啊，完全不一样了。你看这个眼睛，这个眼睛，你看这个样子的，这个眼睛是这个样子的。搞开了啊，准备取蜜了，要连线开盲盒了啊！正在挖蜜啊，兄弟啊，电话不接啊，准备开挖啦。看一下这一窝蜜还可以啊。这个奇怪了，这个蜜你看，出来了啊，蜜不多，但是很老啊，还要开第2窝，这里才3、4斤吧。继续搞啊，这一个出勤挺猛的啊，不知道有没有货，不知道空间怎么样。蜜还是挺漂亮的啊，可能不是很大。第3窝，不知道大不大哦，老是很老哦。感觉没多大戏的这种，不旺啊。今天3窝都是老货，就是没啥蜜。前面2窝才6斤6两，这个盲盒要搞3窝才够啊。指头一翘，就马上出来了啊，马上出来干人了。这会看起来好像也还行。所以捅蜜蜂窝要低调一点，穿好衣服，你看，老是老的发黑呀，黑木耳一样。老干妈，果然是老干妈，又是老干妈。这都什么季节了，还有这种货？里面好像有一点点封盖了啊。哎呀，还是老干妈，这一点都不要了。哎呀，这不科学啊！看有没有奇迹发生啊！哎呀呀呀呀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这都是什么季节？感觉像过了年一样，掏的那些蜂窝一样。哎，出来一点点了，还是这么老的。哎呀，还不一定呢，还没纸皮呢。还是这鸟样。纸皮呢？搞不好这些蜜蜂都要感谢你。对呀，这种巢它已经修复不了的。它啃也啃不掉。不行不行，这一窝不行，没蜜了。那这边已经没了，而且没有产卵哦，好像是尸亡的哦。没了没了没了，就这样了。纯纯的老干妈，这些我给它搞都不要搞了。好，收工啊，白搞一窝，这些都不要了啊。